Hello， 大家好。你们听说过漫游这个词吗？如果这是我现在在的地方，这是我想要去的地方，那有目的的旅行就是这样，漫游就是这样。所以漫游就是可能你有目的地在脑子里，但是你的重点更多放在路上。那今天是周六，我想做的事情就是在城市里漫游。但是怎么漫游呢？我之前听过一个说法，如果你想要出门，然后为了鼓励自己出门，你就可以给自己找一个出门的目的。我很喜欢的一位作家伍尔夫，他就写过自己为了去买一支铅笔，漫游了大概半个伦敦。那么买铅笔就是他给自己找的一个漫游的目的，但是其实他更享受漫游的这个过程。那今天我给自己找了什么目的呢？我想的就是我要去寻找城市里的一种颜色。那选什么颜色比较合适呢？我想啊，现在是秋天，秋天给人一种很温暖的感觉。那让我觉得温暖的颜色就是橙色，或者你可以说是橘色。当我想到秋天，我第一个想到的颜色就是橙色，因为它是枫叶的颜色嘛。那么到底是橙色还是橘色呢？其实都可以。橙就是橙子，橘就是橘子，看你们更喜欢哪种水果了。我更喜欢橙子，所以我喜欢说橙色。那如果你更喜欢吃橘子，你可以说橘色。那你们看，我今天也穿了一件有点像橙色的衣服，不过现在有人把这种衣服的颜色叫做焦糖色，就是焦糖玛奇朵的焦糖。所以我今天就想带着寻找城市里的橙色这个目的，去带你们漫游一下上海，看看我们能发现多少橙色吧。你们看，我才发现我墙上的这幅画其实也有橙色，这是大卫霍克尼的一幅作品，画的是窗上的雨。那这个橙色其实就是外面一个屋子的房顶的颜色。我最近也用这样的画布布置了一下我的墙。好，那我们一起出门吧。一出门就看到一辆橙色的电瓶车，然后上面还有橙色的外卖袋。你说这是不是太巧了？如果是平时，我应该就不会注意到这样一辆车。然后刚刚又看到了一名跑步的人，他穿的是荧光橙的衣服，而且还戴了一副墨镜，镜片也是橙色的。看来橙色真的是今天的主题色。那其实寻找颜色这件事，就是去唤醒我的视觉，让我不再去习惯我平时路上看到的东西。我觉得这样子人可以获得一种和周围的环境更紧的连接。那你们觉得在接下来我还会遇到哪些更多的橙色呢？
在现在这个季节，好像很难在树叶上看到橙色。我觉得今年的秋天冷得很快，但是好像大自然还没有反应过来，所以现在能看到的主要就是在一片绿叶中会冒出一些黄色，好像它们是那一群最先跟上秋天的节奏的树叶。我现在从地铁上下来，开始了真正的漫游。因为坐地铁其实不算城市漫游，它有固定的路线。那我现在到了上海世博大道这边，这里有一些非常大、非常空旷的空间，很适合我今天的心情。这边环境很好，一眼望过去好像没什么橙色呢。不过你们发现了吗？橙色藏在水下。这些游动的橙色的鲤鱼，好安静的一条路啊！你就那么站呢？跟到关没搞好呢。几朵橙色的花。那位阿姨还戴了一条橙色的围巾。清理河水的工作人员也穿了一件橙色的荧光橙的外套，非常醒目。湖面上游了一些小鸭子，它们的脖子往前动一下，它们的身子就往前游一点儿。你们知道吗？刚刚我意识到一件事，就是虽然我说，在城市去寻找一种特定的颜色，可以帮助我更用心的去观察、感受周围的世界，但我好像又走向了一种极端，就是我只去看带橙色的东西，然后忽视了别的东西。别的东西好像突然就变成了没有颜色的、无色的啊，所以我觉得要达到一种平衡真的很难。然后刚刚在坐地铁，我又在想，上海地铁7号线是橙色的，但是在苏州，橙色的是3号线。不知道就是每个城市在规划地铁线路的时候，是所有线路的颜色都先选好，然后开始建，还是建一条线选一个颜色呢？而且我在想，每条线的颜色选择会不会跟那条线连的站点有关？比如说在苏州4号线是蓝色的，蓝色的那条线连接的都是苏州古城区的景点，就给人一种很沉稳的感觉，给人就是有很深的历史底蕴的感觉。因为苏州那个蓝色选的是深蓝色嘛，我觉得这点很有意思。不知道你们中间有没有做城市交通规划的人，了不了解这方面呢？还有，在你们的城市，橙色代表几号地铁呢？如果你们的城市有地铁的话。现在我要调整一下，我就不带目的的漫游吧，我也不去找颜色了。我现在正好看到一个穿了非常非常鲜艳的橙色的女士走在远处，
我觉得这块地方很适合约会呢。如果你们也在上海的话，可以带喜欢的人过来看一看。已经凋谢了一半的向日葵。其实这一块地方还挺让我惊讶的，因为我之前会偶尔吐槽说啊，我觉得上海没有足够的绿化，没有足够的空旷的空间。但是你们看这一片，我的旁边都没有人，可能就偶尔旁边的长椅上会坐了一对情侣在那边安静的聊天，然后那边远处又是一座小山。我现在在的地方是浦东，那其实在上海呢，一般就是比较有名的那些景点都是在浦西，但我感觉我更适合就是浦东这一块地方，因为它有很多很多空旷的空间。我觉得这些东西能给我带来生活上的留白，这是很重要的。如果换成是以前的我，走在现在这个地方，我肯定会说，我希望有人跟我一起并肩走着。但是现在我觉得这样一个人也很好。现在草地的草还没有变黄，还是绿色的。到时候变黄了，又是另外一种感觉。我觉得一个人散步和两个人一起散步有各自的不同的魅力。比如说，如果是一个人散步，我的注意力就会都在周围的环境上，我很少会完全沉浸在自己的脑中去思考。我散步的时候，可能洗澡的时候更容易吧。我自己散步的时候，我就经常会被各种周围的声音吸引，或者是周围人的互动，要么是周围小动物的声音。但是如果和其他人一起散步，刚刚我才说到一半，然后就来了一家人，有2个小孩，他们想玩猫抓老鼠的游戏，他们玩得特别开心，怎么跑都跑不累。然后大人已经跑累了，只好换别的大人继续当猫去抓他们。他们玩了20多分钟还没有停下来，我就想，好吧，我看够了猫抓老鼠的游戏，现在我还是换个地方继续跟你们说话吧。对，我刚刚就说2个人一起散步的时候，你对环境的感觉就不一样。2个人一起散步的时候，我的注意力就会放在对方身上，或者我的注意力就会在2个人之间流动。然后这时候你还会多另外一个人的视角，比如他会跟你说，看天上那朵云好像一只猫，或者看对面那辆婴儿车里的小婴儿好可爱。所以这时候你对于环境的感觉其实是跟你们2个人的对话有关的。这就让我想到我的记忆有一个很神奇，或者也可以说比较奇怪的地方，就是我在记事情时
我经常会记得在哪一个具体的地方，哪个人跟我说了哪句具体的话，或者哪件具体的事情。比如说，我记得很深的就是在我大学旁的公园，我和当时我喜欢的男生一起走出公园大门的时候，他跟我说，你知道吗？其实我欠了5000块钱。可能因为当时我还挺惊讶的，所以我记得很清楚。但是我的大脑中就储存了很多这样的片段，在哪个地方，哪个人跟我说了哪句具体的话。所以每次我和朋友回忆某件事的时候，我就经常会说，你记得吗？在那个我们经常一起散步的公园，你跟我说过。或者是说，在那个咖啡馆，我跟你说我换了工作。我不知道你们在你们的大脑中，记忆是以什么样的方式存储的。你们看，每次我都说要带你们漫游城市，看看不同的地方，结果到最后都变成我坐下来跟你们说话。所以就当做带你们在我的思想里漫游吧。不知道这会不会比城市漫游更有意思呢？天又慢慢的黑了，但是我不知道这是不是因为今天本来就是阴天。其实我现在坐着的草地还是湿的，我只在我的裙子下面铺了一张纸。但是比起坐在长椅上，我更喜欢就这样坐在大自然的草地上，所以我选择了这里。我的屁股现在湿湿的。橙色的树叶，落在草地上的落叶。这是2010年上海世博会的吉祥物海宝。我记得当时我还从苏州来上海看这个世博会，那应该是我第一次接触到那么多不同国家的文化吧。当时年纪还小的我应该也不知道，在日后我的工作也会和这个相关，会接触到那么多不同国家的人，还是非常可爱的。现在我在的这个地方也是用世博来命名的，所以有世博公园、世博大道。当时世博会这个事件影响还是非常大的。不知道是谁留下的橘子皮，不太文明的行为，不要学习哦。不过这个能不能算是我又一个橙色的发现呢？不过这里它是橘子皮，不是橙子皮，所以也许叫橘色的发现更合适。但是今天这个视频里，我跟你们说了那么多次橙色，我在想会不会就算你们喜欢橘子，也会习惯说橙色了。通过今天我发现，好像橙色在我们生活中其实并没有很常见。如果不是秋天没有枫叶，那可能看得更少了。但是橙色在现在的衣服设计中间应该还是挺常见的。会不会大家其实更喜欢用生活中见得不多的颜色呢？很多人都喜欢晴天，因为在阳光下好像所有的东西都变得很漂亮。但我今天发现阴天没有阳光的滤镜，我好像能更清楚的去看到东西本身的颜色。一片和我的大衣颜色差不多的植物。现在我背后这个建筑就是原来的世博会上俄罗斯的馆。
现在这些建筑应该都已经被改造成不同的地方，比如说咖啡馆或者博物馆什么的。现在风大起来了，天色更暗了，我感觉更冷了，不想继续漫游了，想找个地方坐下来喝一碗热汤。那今天的 vlog 我就在这里结束啦，希望你们享受这期 vlog。然后我也想鼓励你们，可以去你们的城市多多漫游，哪怕是你们在家旁边，可以去走一条不经常走的路。比如说，你每天下班回家走这条路，那这一次你可以换那条路走。如果你能找到人和你一起漫游的话，那就更好了。你们可以一起去发现一些你们所熟悉的街区，那些你没看到过的、感受到过的、听到过的东西。哇，好巧！你看，现在旁边的灯正好亮起来了。旁边的俄罗斯馆也亮起了灯光，有点像橙色吧，红中带橙的感觉。最近其实我在想，也许我 YouTube 的创作会停一段时间，因为我感觉到有一点累。但是很可能过几天我就又会因为我创作的冲动，拿出我的摄像机开始拍摄。其实今天我本来也打算休息，但是我就是很想拍这个视频，所以就出门了。然后这样漫游下来，我也觉得很值得，觉得我的心被打开了。但是不知道接下来视频的更新会不会慢一些呢？也许我需要一些休息的时间，来获得新的灵感、新的动力。当然也说不准了。好啦，那我们下次再见吧，不要太想我哦，拜拜。